玉佛偈，是我们这一这一年当中最渴望的一天。大家知道，四月初八玉佛节，是我们的这个心又能够呢，然后清净，然后善友。那么就说到，后面呢，那佛就告诉了。说如果我涅槃以后能供养舍利啊，或者糟塔呀，以及如来像啊，那么在这个像呀塔的地方啊，然后做诸多的供养，又能够呢以净妙香水，就是清净的妙香水灌于这个佛像的身上，又以上位主饮食拿来这样的供养，赞叹如来的功德，这个无量呢是难思议的这就是告诉我们说玉佛呢，我们这是有根据的。如果这样做呢可以让我们获得金刚身啊，也具有佛的三十二相。那因此呢，那佛讲了很多的方法，那么提示一下呢，大家下来以后可以好好的看看这个玉佛功德经，用什么样的香水，怎么样来做你要把那个香那个泡的地方，那通过玉佛呢我们又能够呢发出来真心的这种的善愿，那么就可以获得种种功德，我们的善愿一定会然后满，那亲友眷属呢也可以得到安稳，那现受福乐无病延年的也可以呢离开拔难，涌出呢这种苦缘，就是能够离苦然后得乐的。因此我们在玉佛的当中呢就要常记着我今观于观我们诸如来净智功德庄严具，愿彼五浊众生内速证如来净法身。这就是南无阿弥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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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请本师加持我们。请本师加持我们。请加倍福时节来和我们愿代父母师长家亲眷属家亲眷属护法谈诺护法谈诺一切有情一切有情洗涤身心成垢洗涤身心成垢脱离一切苦难脱离一切苦难得到究竟安乐。当我观于诸如来之时，当我观于诸如来之时，愿我烦恼之心得以清洗，愿我烦恼之心得以清洗，获得智慧清凉法喜，获得智慧清凉法喜，认真活好。永远加入我们，来共成佛道。
众生供养。Thank you.
我佛如来有沐浴真言，即当持诵。
今